Yo， 大家好，乔老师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又给大家带来一期久违的 OLED 探店视频。老实讲，我个人还挺热衷于制作这一类内容啊。就像我之前说的，今天就像开盲盒一样，你永远无法预判到里面会有什么惊喜存在。一方面满足了我的好奇心，一方面还可以捡点漏。一举两得。那今天我们的计划非常简单，我仍然出发到 Vegas 的城北澳了，因为上一次就是东西都还挺不错的，所以我个人期待值拉的还挺高的，希望今天不会失望了。话不多说， Let's go。OK， 我们到了。今天刚好这边也是美国的退伍军人节，不知道会不会有一些额外的优惠。一进去就会看到，今天大部分产品呢都会有一个额外的七折啊。我们趁人还不多，好好的挖掘一下。按照惯例，我们先在外围打量一下。首先都是一些跑步鞋，然后是一些 Dunk 和 Air Force One 的这些板鞋，再来是一些训练鞋和篮球鞋。字母哥和莫兰特的鞋都已经上架了。最后一排依然都是 Air Jordan， 我们仔细看一下，是二代啊、七代都有了，看起来好像还不错嘛。这双二代其实我个人还挺有感觉的，我们就先从这一排开始吧。放在最外面的是一双摩卡配色的 AJ1 低筒啊，我觉得这个配色还挺好搭的。旁边呢是一双静川配色的中筒 AJ1， 接着里面有一双 AJ7 的 Afro Beat 配色啊，这双鞋子时间已经很久了，现在货量还是这么充足啊。但老实讲，这双鞋在二级市场上会更便宜一些。再往里走，终于看到了这双北卡蓝配色的 AJ2 低筒啊，哎，真是越看越有感觉啊！这双鞋，这双也是非常直截了当的告诉你了，它是有七折的。然后尺码呢，看似很多，可是大码已经没几双了。乔治老师得先下手为强，先踹一双在兜里吧。这边有双 AJ37 的 Undefeated 配色是达到了149。AJ 的卢卡一代呢也是达到了89，我稍微试穿了一下，这双鞋其实脚感还挺不错的。现在转场到篮球鞋的区啊，这边是莫兰特的鞋子是达到，哦，不好意思，他没有打，然后后面是一些其他的鞋子，这边乔治喝口水，大家先看一下。这边都是詹姆斯和字母哥的一些复线球鞋，其实价钱都压得挺低的，对于纯运动人来说，我觉得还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再往后一排呢，都是一些复古和休闲鞋的区啊。这双是 Billie Eilish 的鞋子，这一双全白的，好像是 Undercover 的吧。中间有两双中筒的 Dunk 啊，配色是还不错啊，就是比例有点怪怪的。后面有一双这种类似于万圣节配色的Dunk High 啊，中间的这个 Swoosh 呢，用的是这种类似于外套的材质啊，还是挺有意思的一双鞋。转身呢，看到两双非常经典的鞋子啊 ，Flight 89，这鞋呢现在几乎是没什么人关注了，可是想当年啊，它也是侃爷穿过的鞋子啊，乔治老师也是实在忍不住上脚试一下，看在他价钱的份上呢，也在我的候选名单中。接着在我探索下一排休闲鞋和训练鞋的这个路途当中，终于被我发现了整场第二双我非常感兴趣的鞋子啊，它就是詹姆斯的 First Game。这双鞋乔治老师也是第一次看到实物啊，拿在手里把玩的时候呢，心里还是有一点激动的。抬头一看，还有这么多尺码留着，我当时就是一颗定心丸了。那我可以有充分的时间考虑我要不要收这双鞋子啊。此时此刻呢，我已经没有心象再继续逛下去了，我一心就想快点上脚来体验一下这两双鞋。我们先从这双 First Game 开始啊。再来试一下 AJ2， 纠结真的很纠结啊！其实当时有一瞬间，我真的是想两双都拿下来，可是有时候人不能太放纵，一放纵就收不回来了，所以我得再纠结一会儿啊。在我下好决定之前呢，我们最后去看一下断码区啊，也是最后的宝藏区。在小码区呢，是有不少 Ambush 的 Air Adjust Force， 然后下面还偷偷藏了一双 AJ8 的季后赛啊。AJ12 的高尔夫鞋应该是没什么销路啊，居然留下这么多。这种橘灰配色的 AJ2 呢，是达到了139，但是断码区呢还有额外的七折，所以这个价位其实也不错。边上还留了几双 MMW 的拖鞋啊。我发现每次都会在最底下藏一些好东西啊，这边是有一双10码的 Green Bean 第五代，
全灰色的麂皮 LeBron 一代啊，其实这双鞋在二级市场上打的会更低一些。这边有双 AJKO 的黑紫配色啊，是打到了$50左右，其实这个价位是非常吸引人啊。可是我就是对这种丝绸材料呢就没什么感觉，如果它真的就只是帆布的话，$50我肯定拿下了。Hello Kitty Presto 啊，这双鞋子已经过了这么久，还硬挺在$80左右，哎，没人会买单的啦。后面还有一些智龙哥的 CL 菊花是打到了$99，不过只剩下一些超大码了。这两双 AJ 我感觉应该都是别人退回来的吧，一双黑紫配色的12代，还有一双白灰的6代。下面呢还有一些 Undefeated 的漆皮 Air Force One。最后就在这个行程即将结束之时呢，我意外的路过了一个原价的展示区域啊，让我发现了不得了的东西。一双 Union AJ1 居然放在了 Outlet 摆卖啊，让我当时是非常的震惊啊。这一次有好几双鞋子的出题啊，我居然都是在 Outlet 里面完成了，对我来说真的是非常意外的收获啊。那此此刻我 GoPro 店就快没有了吗？回到演播厅来看一下我的战利品。开箱时刻，我们先来看一些配件呢。一双 Serena Williams 小威廉姆斯系列的球袜，我们可以看到上面写的 Serena Williams Design Crew。其实，在看到这双袜子之前，我对这个系列是完全没有任何了解的。然后稍微搜索了一下，才知道原来小威廉姆斯和 Nike 每年都会为一些这种独立设计师做一些特别计划，算是给一些年轻设计师一些发挥的机会。那我呢，纯粹是在一个买单的路上，在清仓货架上看到这些 DNA 图案，觉得还挺有意思的，就拿了这么一双啊。它其实原价也要卖到$22了，在清仓货架上是$9.9，我觉得这还是可以冲一下的。下一件呢，其实下两件呢都是裤子。就自从我前两个月尝试过了 Nike Tech Fleece 的裤子，它的面料、它的版型就一直让我念念不忘啊。我觉得它属于是那种鞋控梦寐以求的裤型。先说说这条军绿色的，就是 Tech Fleece 最标准的这种收口裤，原价$120，我在断码区找到它是$39.99。这可能是我今年在 Outlet 里面找到最劲爆的一个 deal 了。那这一件能打到今天这个价位呢，也有可能因为它是属于一个环保材料的一个特别版本啊。大家可以看到上面这些 logo 都是用的是这种环保材料去印上去的，所以可能没有什么人关注啊。那我希望这种事情可以经常发生。第二件是一条卡其色有一点工装裤感觉的 Tech Fleece。相较于常规款的 Tech Fleece 运动裤呢，它会更休闲一些，在裤管的两边呢做上了这种有点机能风感觉的大口袋啊，是增加了它的实用性。这一件原价是$120，最后是$51左右拿下，其实也还 OK 了，就是跟刚才那件比下来的话，它就是更正常一点的价钱。我们上身体验一下，乔乔是183 90公斤，其实在我这个身材区间，你穿 L 码和 XL 码都是 OK 的，重点就是在于你的个人体态。如果你是非常健硕啊，就身材非常棒的，你穿 L 码是绝对不会有问题的，因为有这个修身效果。可是普通人类Like me， 我们还是可以给自己保留一点啊余地的，留一点空间穿 XL 码是正好的。其实 Tech Fleece 系列仍然算是 Nike 里面比较贵的一个产品线了。那它比较招牌的配色其实就是黑灰这两个颜色，比较少会打折。像这种军绿色啊、藏青色，它们同样也都是非常百搭的配色。如果对这个产品有兴趣的朋友们，可以考虑一下其他配色，其实还是蛮有机会可以淘到宝的。OK， 最后来到球鞋环节，给大家揭晓一下我最后翻的是谁的牌。各位观众，噔噔噔噔，这双 AJ 二代低筒的北卡蓝配色呢，就成为了我的最终选择啊。其实选它的原因也很简单啊，纯粹因为那双 LeBron 一代它居然没有打折。我觉得那双可能只是当地其他些店铺并没有出掉的一些货，统一聚集起来放到这家 Nike Outlet 店里面。看到实物是不错了，而且我也蛮喜欢那双鞋，但我总觉得在 Outlet 店里面买一双原价的东西总归有一点感觉像是违背自然法则一样，所以也不着急啊，以后有好的价位还是会收那双。说回 AJ2， 虽然它并不是我非常关注的 AJ 鞋型，经典的配色也不多，可就是在这屈指可数的几个配色里面呢，安东尼配色一直都是我非常向往的一双 AJ2， 可惜就是价格现在炒得太高了。那在得不到它的情况下呢，这一双其实是一双不错的平替了。再加上最后拿下它的价位呢是$105左右，也是个不错的价位。出于种种考量，还是选择了它。讲的也够多了，接下来应该也不会为它特别做一期视频啊，所以我们看一下它的上脚 ，Let's go。
那以上就本期奥利探店视频的所有内容，如果大家觉得这一类内容还比较合你胃口的话呢，记得三连加关注，这是我制作视频的动力。那我们下期见啦， Peace。